大家好，我是黑生，关注黑生健康不忘科。那么今天呢，和大家聊一聊《伤寒论》里面一章保脏方桂枝加厚朴杏子汤。那这一个方子啊，是张仲景为喘家所设，却成为了我临床治疗外感咳嗽的秘密武器。那其中的一个玄机，值得细细品味。那首先第一个呢，跟大家讲一个案例。那今年呢1月份呢，有一位焦急的妈妈抱着她4岁的儿子来找到我。那孩子呢咳嗽有2天了，有痰、鼻涕很多鼻子塞得特别的厉害。鼻涕呢是这种清鼻涕，白色透明的水一样的，像一个水龙头一样没关紧。那这个鼻涕哗哗哗往下流。那好在呢没有发烧，那吃饭跟大便都是正常的。那我让孩子呢伸出舌头，舌淡红，苔白，再一搭脉，脉细。那虽然呢不发热，但是呢鼻塞流鼻涕，说明表邪还在。咳嗽有痰，是肺气往上冲，要解表降气一起治疗。那我开的一个方剂呢，就是桂枝加厚朴杏子汤加减。3剂药喝完了，家长就发来消息，小朋友已经完全不咳嗽了。那桂枝加厚朴杏子汤呢，是出自张仲景《伤寒论》里面第18条，喘家作桂枝汤加厚朴杏子加。这一个喘家就是平时呢有这种喘病的哮喘的或者咳喘的人群，作就是发作。张仲景呢告诉我们平时有喘病的人群呢感冒了，用桂枝汤再加上厚朴杏子，效果很好效果很佳。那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一部分人群呢肺气本来就比较弱，一感冒表邪不解，肺气更往上冲，所以呢喘咳发作。那桂枝汤呢，它能够解肌和营厚朴杏子呢能够降气平喘，表里同治，标本兼顾。那为什么咳嗽要治表呢？我用一个比喻，我们人体的皮肤就好像一堵城墙一样。那肺呢是城里面的这个居民，感冒的时候外邪这些风寒攻打城墙，城内的居民呢肺气就往外逃跑，那这就是咳嗽。那我们要治疗呢，先要开门把这些表给解掉把它驱散，把这些敌人赶走，这个叫去邪，这个叫解表。那居民呢在里面的居民呢自然就回家了，肺气就降了，咳嗽就止住了这个才稳住了。那这一个小男孩呢鼻塞流鼻涕呢就好像城墙上有敌人的一个证据。虽然他咳嗽，但是根源还是在这一个表，所以呢用桂枝汤来去解表，厚朴杏子也就是杏仁来去降肺气。那表气解了，咳嗽也就自然止住了。桂枝加上白芍是桂枝它能够解肌散邪，白芍能够敛阴和营，一散一收一温一寒，把城墙上的敌人赶走，又把城门给修好，这就是呢调和营卫。那厚朴加杏子呢是专治肺气上逆的，厚朴能够下气除螨，杏仁能够降气止咳，两味合用呢像一双温柔的手，能够把往上冲的一个肺气按下去。生姜大枣炙甘草能够固护脾胃，这3味甘温益气，让这个身体有能量来去抗邪，也能够防止这个桂枝发散太过，伤到正气。那很多医生看到咳嗽就只知道治肺用一堆的化痰止咳药，但是呢黑生要提醒大家，如果是患者还有鼻塞流鼻涕，说明了表邪未解，一定要解表，表不解，咳嗽很难好。那这就是我临床的一个体会。那桂枝加厚朴杏子汤呢一张看似非常简单的小方子，却蕴含着张仲景表里同治的大智慧。它的高明之处呢，不在于它有多强的一个止咳的作用，而在于呢它恢复了我们人体气机的正常秩序，表邪得解，肺气得降，咳嗽自然平息。
那这就是经方的一个魅力，也是中医的智慧。好的，那今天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啊，希望大家都能够了解到这个小房子它为什么能够治疗咳嗽，又是治疗哪种类型的咳嗽。好的，关注黑山健康不挂科，我们下一期再见。